还是没把握，还是没有符合你的要求，是我自己想的太多，还是你也在闪躲？如果真的选择是我鼓起勇气去接受，不知不觉让视线开始闪烁。哦，第一次我说爱你的时候，呼吸难过，心不停地颤抖。哦，第一次我牵起你的双手，失去方向